这山之魂，假声腾破，今日收藏哈。八月三十日折腾，日日平稳咯。所以点赞后收藏，马上来拜你。这山人讲究点头点尾，一号来到清心医点腾，二号口贵保和腾，三号德顺吉和腾，四号海腾，五号赤白生菜腾，六号梅糕德国腾，七号菜脯当归腾，八号点柠檬老鸭腾，九号黄段排骨腾。十号甜色酸叶汤，十一号浙江那鸡汤，十二号菜头德国汤，十三号苦瓜薄壳汤，十四号老陈瓜骨汤，十五号紫菜牛仁鱼汤，十六号秋瓜花咸汤，十七号江贝特鲜汤，十八号河蟹冬瓜汤，十九号薏米老鸭汤，二十号秋瓜菊壳汤，二十一号珍珠花菜得十汤，二十二号粉鸡排骨汤，二十三号德顺得卡汤，二十四号北起排骨汤，二十五号吊瓜回龙汤，二十六号核桃藕汤，二十七号老菜脯得骨汤，二十八号牛肋清汤，二十九号干贝回家娃娃菜汤，三十号台湾绿豆汤，最后一日无熬汤，出来靠庆祝的生寿又归笼啦！也算画面改善的情况，欢迎大家评论区补充。